家人們，咱今天接着唠米娜这一家子的日子。全网蹲更新蹲了这么久，距離米娜徹底搬離舊地，搭起新帳篷的日子是真的越來越近了。這一次米娜是真的把所有準備都做足了，半分含糊都沒有，早就把要搬過去的帳篷收拾得妥妥帖帖，就等着找個好天氣拉去新紙支起來，往後就在新帳篷裡開啟踏踏實實的居住生活。她心裡比誰都清楚，剛搬過去的日子肯定少不了難處，山裡的日子本就不容易，一個女人帶着3個娃，搭帳篷、整地基、顧吃喝、抓學習，樁樁件件都要靠她自己扛。可這個堅強獨立的苦命單親媽媽從來沒打過退堂鼓，她心裡始終憋着一股勁，只要能給孩子們掙來一個安穩的未來，能讓他們過上好日子，自己吃再多苦，受再多累，全都是值得的。說到搬新家過好日子，就繞不開那個全網最渣前夫卡迪爾，這個爛到根裡的無賴。自打跟米娜過日子起，就是個徹頭徹尾的甩手掌櫃，家裡的重活累活他半分不沾，3個孩子的吃喝拉撒他半點不問，天天就知道跟着狐朋狗友喝酒鬼混，轉頭回來就盯着米娜辛辛苦苦攢下的那點家底，連米娜靠自己雙手掙來的土地他都想一股腦全搶走。更惡心的是，為了拿捏米娜這個連畜生都不如的男人，連自己的3個親生孩子都想搶。他根本不是想養孩子，就是想拿孩子當人質，斷了米娜的後路，好讓他一輩子被自己拿捏。之前米娜放出話要搬新家，蓋屬於自己的房子，這個渣男還特意跑過來鬧過一場，堵在門口撒潑耍橫，就怕米娜徹底搬離這裡，徹底脫離他的掌控，再也沒法從他身上榨到半分好處。全網多少家人們看了這段，氣得血壓都上來了。天底下怎麼有這麼不負責任的男人，只管搶家產不管娃，活了大半輩子，連點做人的底線都沒有。就算心裡憋着跟渣男較勁的氣，米娜也半分沒耽誤孩子們的日子。天剛蒙蒙亮，山裡的霧氣還沒散，她就已經起身，高高興興地先給孩子們準備早餐，先把孩子們的肚子填飽，讓他們吃得暖乎乎的，才有力氣玩，有力气學。平時米娜就算再忙再累，手裡的活再多，也從來不會忽略對孩子們的教育，閒下來就坐在孩子們身邊，溫聲細語地跟他們說話，安撫孩子們不安的心。她跟孩子們說的最多的就是不用怕，不用慌，只要咱們娘幾個心往一處想，勁往一處使，日子只會越過越好，以後肯定能給你們一個穩穩當當，不用顛沛流離的家。這裡得跟家人們科普一句，在伊朗游牧民族的傳統裡，母親對孩子的教育直接決定了這個家未來的走向。伊朗的游牧族群大多沿襲着父權傳統，女性很少有機會接受正規教育，更別說獨自帶着孩子抓教育謀出路了。像米娜這樣，離婚之後不僅沒讓孩子失學，還特意跑幾十公里的山路，去鎮上的商店買了白板回來，專門給孩子們複習功課用的單親媽媽，在當地真的是少之又少，也難怪全網都喊她是全網最靠譜的媽，是實打實的女性榜樣。這塊白板買回來之後，成了3個孩子最寶貝的東西，也成了米娜家裡最熱鬧的角落。平時阿扎達這個懂事到讓人心疼的大女兒，媽媽的貼身小棉襖，不光主動幫媽媽分擔家務，照顧弟弟妹妹的吃喝拉撒，弟弟妹妹鬧脾氣了她哄着，餓了她幫着餵飯，闖禍了她幫着跟媽媽說好話，給米娜減輕了天大的負擔。就連學習上，她都從來不用媽媽操心，總是主動拉着米娜的手，讓媽媽幫自己複習功課，一筆一畫在白板上寫字母算數字，眼神裡全是認真和執拗。這種對學習的上心勁，別說當地的孩子，就算是咱們身邊都沒幾個孩子能比得上。評論區好多家人們都留言說，每次看阿扎達這麼懂事，都忍不住掉眼淚。
窮人的孩子早當家，這麼小的年紀就知道幫媽媽扛事，全是米娜教得好。這要是跟着卡迪爾那個渣爹，這輩子都得毀了。米娜看着孩子們趴在白板旁邊，安安靜靜地畫畫寫字，姐弟3個互相教着鬧着，沒有爭吵，沒有哭鬧，心裡軟得一塌糊塗。之前所有的苦和累，在這一刻都煙消雲散了。他這輩子最大的心願，不光是給孩子們搭一個能遮風擋雨的房子，更是想讓孩子們能好好讀書，以後能走出大山，去城市裡生活，不用再像他一樣，一輩子困在山裡，看男人的臉色，過顛沛流離的游牧日子。陪着孩子們寫完字，畫完畫，米娜也沒歇着，轉身就去了院子裡的雞棚，給家裡養的雞添食餵水。這裡在跟家人們嘮嘮伊朗游牧民族的生活常識。对於當地的游牧家庭來說，雞群是一戶人家最金貴的家底之一，尤其是米娜這樣的單親媽媽，沒有男人出去打獵去集市換肉時，家裡的雞蛋就是3個孩子最穩定最易得的蛋白質來源。伊朗扎格罗斯山區的游牧民，哪怕是從游牧轉定居的過渡階段，都會在家門口搭個結實的雞棚，養上10幾隻雞。一來雞蛋能天天給孩子補營養，二來雞長大了能拿到集市上換錢，換家裡需要的油鹽、布匹、孩子的書本。米娜把這些雞照顧得仔仔細細，每天按時添食、換水、清理雞棚。說白了，她這是在給孩子們攒底氣、攒營養、攒未來的希望。餵完雞，米娜就接着回屋收拾要搬去新址的東西，零零碎碎的家當，鍋碗瓢盆，孩子們的衣服書本，搭帳篷的工具，一樣一樣整理打包，特別費時間。幸好有阿扎達在旁邊幫襯着，幫媽媽疊衣服、收書本，看住調皮的弟弟妹妹，米娜才能腾出手來幹重活，心裡也能踏踏實實的，不用一邊幹活一邊提心吊膽，怕孩子出意外。她這一天盯着手機上的天氣預報看了不下10遍，就盼着接下來的日子能一直放晴。之前連着下了快半個月的雨，山裡的土路被沖得坑坑洼洼，別說拉着東西去搭帳篷，就連空車都開不進新址的工地。這裡再跟家人們補個硬核科普，伊朗扎格羅斯山區的土壤以粘性黑土為主，這種土有個特點，晴天的時候硬得跟石頭似的，能牢牢吃住帳篷的地釘，是搭游牧帳篷的絕佳地基。可一旦遇水，就會瞬間變成黏糊糊的爛泥，踩進去能直接陷到腳踝，地釘打進去一把就出來，根本固定不住帳篷。當地游牧民族傳統的羊毛黑帳篷，看着簡陋，實則大有講究。這種帳篷用當地山羊毛手工編織而成，纖維緊密，防水透氣，冬暖夏涼。可必須要徹底晾乾才能搭建，要是帶着潮氣搭建，羊毛纖維會很快發霉腐爛，原本能用10幾年的帳篷，可能1、2年就爛透了，甚至一場大雨就能讓帳篷塌架。所以當地的游牧民搭帳篷必須等連續3天以上的晴天，等土壤徹底乾透，帳篷完全晾乾了才敢動工。米娜早就把帳篷放在倉庫裡晾得乾透透的，每一塊帆布都檢查了好幾遍，補好了所有的小破洞，就等着天氣放晴，拉去新址，給孩子們搭一個真正能遮風擋雨的新家。